每天来围塘看短剧吧。我本是个懒散的上仙，爱喝酒，怕麻烦。少年经历过些情伤，所以也懒得谈那些个情情爱爱。人人都道我幽冥司底下，我开一朵桃花便是千古神迹。我偏就没信这个邪，我这胆子试了一次又一次，第一次被人活活吞了灵丹。阿姨，你把那陨丹还我，这样下去我会没命的。我要替他聚魂，如今天地间只剩你这么一株暗月幽兰，对不住。第二次交心交分，结果终得一句对不住，找错人。因有一个女子喜欢兰花，于是我便种下了这一院的兰，等她归来。行。师父，我以为你是他，然而是我找错人了，对不起云溪。连爱人都能认错，南宫岛主果然厉害。若曦，你可知这世上最伟大的便是世界。无论寒食山林，无论深仇大恨，几千几万年过去了，便也就淡了，便也就忘了。于是我终明白，幽冥司底下当真开不出桃花。希儿，无怨，请此生之愿，许你一世欢颜。希儿，我喜欢你，我想一直和你在一起，一直。和陛下说，我不是喜欢他，我是很爱他。娘娘，恭喜幽冥司上仙历劫归位。我不能死，我不能死，我的剑，这是母亲给我留下的唯一东西。冷凝兮，希儿，你必须活下来，为我们报仇。娘娘，娘娘，陛下整日忙于朝政，他最听您的，您去劝劝他吧。你先下去吧。是，朝中都说他最听我的，那只是谣言罢了。宁云静，我是安少因私仇将冷月族满门屠尽。姑娘，
这把剑莫非是冷月族后裔？先救回去再说。从那以后，他收他为徒，每日上山跟他讲讲山下事，教他法术。希儿，你可以下山看看。等我能杀了安少，我就下山。可是你的母亲不希望你这样的。我母亲说让我报仇。他果真是会说出这样的话的人。你一个人总待在这山上，也没个说话的人，本来就不爱说话，以后怕不是连话都不会说了。我又不经常来，你一个人难道就不寂寞？不寂寞，你来就够。来，这个送给你，我先走了。只要有你在这里，我又怎么会寂寞？时光穿不断流转在从前，刻骨的变迁不是遥远。以后这里就是你的新家了。再有一万年，深情也不变，爱像烈火般蔓延。几十条长线盘旋在天边。我叫南宫墨白，今年18岁，未成家。你母亲是我的师父，我是皇帝最不受宠的第三个儿子。我看见誓言，希儿，你真像你母亲。承诺在水边之间。公元426，南宫墨白登位。大云国一直有一个传闻，冷月族皆人中龙凤，自出身就血统非常，又连通阴阳两界，直达天庭之能。陛下，您才登基，地位不稳，只有寻回那冷月族唯一血脉，方能安国。希儿，放弃你所谓的血海深仇，随我回宫，我许你一个未来，可好？什么未来？你与我的未来。希儿，吾愿倾此生之愿，许你一世欢颜。希儿，我喜欢你，我想一直。若天地的光阴轮回里，是否只为寻觅着你？恍若所有月明圆缺或是阴晴，都只为了你。希儿，希儿，喜欢吗？空荡的街景，像一个人放感情，做这种决定，是寂寞与我为邻。我们的爱情，像你路过的风景。陛下，是该填充后宫的时候了。
这几日后宫要多来些人，你要好好照顾。娘娘，方才臣妾从梁华殿过来，看见陛下正在那里拿着一幅画像站着，似乎正在缅怀故人呢。陛下大概是酒醒了，觉得烦闷，去走走罢了。臣妾犹记得当年你母亲教陛下习武时，就住在那梁华殿中。说起来，娘娘与夫人长得相似至极。这么一想，陛下真是长情啊。从年少到如今，却都一直惦念着那人，真是苦了娘娘您了。陛下是喜欢我的？别傻了，连我都有皇上的孩子了。真的，他真的说过他喜欢我。希儿，你怎么了？希儿，我知道你现在还醒着。我只是睡不着。为什么？慕白，我和五娘亲，你更喜欢谁？希儿，不要去和死人做比较。娘娘，你醒了，陛下去草巢了。不要将我怀孕的事告诉陛下。如果你活下来，我就留下来。如果你死了，你还活着做什么？娘娘，陛下让你去给万贵妃祝贺。知道了。陛下，你终于来了。嗯，今天朕很开心。皇后娘娘，陛下今天这么开心，臣妾敬你一杯。不必。大家如此尽兴，你便喝一杯。希儿，你从未曾拒绝过我。陛下，臣妾先回去了。快，叫皇上来。娘娘，太医在路上了。陛下，莲华殿是我，陛下赶过去了。叫他过来，他孩子要死了，叫他过来。你不能死，你不要丢下娘亲。这一次他真的什么都没留下。陛下，皇后娘娘的孩子保不住了。你说什么？谁的孩子？皇后娘娘不是，不是，是皇后娘娘的孩子。
星儿。哦，你来了。孩子没了，不用担心，他走得很好。今天的酒并不适合我喝，看来他也不喜欢。你为什么不和我说？说什么？啊，我是打算和你说的。那天你在万贵妃那里，就因为这样，所以你怀孕了，你都不告诉我。行，你当我是神？我是这个孩子的父亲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告诉你有用吗？告诉你，你就不会雨露均沾了吗？告诉你。你就不去莲花殿怀着七夕的心态悼念我娘亲了吗？告诉你，你就不会再看着我的脸的时候想起我娘亲了吗？放肆！从哪里听来这些乱七八糟的？不是听来的，而是我原本就知道。当年你对我母亲表露真情时，我就在这里。希儿，那些都过去了。我也曾以为他过去了，可是你却为了我娘亲的画像，放弃了我们的孩子。希儿。你听我说，没必要了。师父，我已经决定离开了。希儿，我是当真喜欢你。我知道，却也不过是喜欢而已。师父，我知道你每日躲在暗处看我，你出来吧。师父，其实万贵妃也算不错的女子，性情直爽，日后我走了，皇后之位给她便是。希儿，你不要这么说，皇后是你。师父，人心伤得太深，便无法挽回。这不公平，你从不和我说。你也从未察觉。师父，你花了太多时间在江山，在设计，在此以后，又花了太多时间在过去。希儿到底在你心里算什么？我们好聚好散吧。好聚好散，希儿，其实是你，从来没在意过，对吗？你年少的迷恋。你以为是爱恋，现在长大了，所以后悔了，所以要走了是吗？你从没在意过，所以说好聚好散。希儿，你遇上了别人对吗？不管你遇到谁，你是皇后，你不能走。不管你喜欢上谁，不管怎么样，我是皇帝，你是皇后，我不让你走。好。给我点时间，我好好想想。陛下，不好了，皇后娘娘不见了。唉，
我说我喜欢他，他为什么不信呢？其实他不是不信，他只是想走了。你说这小孩子脾气，说喜欢就喜欢，说不喜欢就不喜欢了。他以为我会等他吗？我才不会。万贵妃很好不是吗？他以为我真的不会让别人当皇后吗？陛下，请您三思啊，您这样做的话，那就真的伤了皇后娘娘的心了。伤心？安泽，是他在伤我的心呢。他已经不会回来了，安泽，你难道还不明白吗？我的希儿长大了，他不要我了。用我的命换你的命，值得吗？值得，真的值得。哼，你失去的不比我少。哼，对等的。你得到的也不比我多。娘亲，我为你们报仇了。娘娘，安少祭司死了，这九鼎可有异样？什么？安少祭司死了？那九鼎无人镇守，一旦碎裂，则天下大乱呢。我来便就为此事，不用担心。我不知道如何镇守这九鼎，但我却知道以人祭鼎这一劳永逸的办法。那个，帮我给陛下传个话，如果有来生的话，不要来寻我，不要来敬我，就此放过吧。希儿，吾愿倾此生之愿，许你一世欢颜。希儿，我喜欢你，我想一直和你在一起，一直。和陛下说，我不是喜欢他，我是很爱的。娘娘。恭喜幽冥司上仙历劫归位。那皇帝墨白本就是蓬莱岛主南宫墨白，此次他与您一同历劫，他这样的修为和心肠必定可以平安度过。若当他回到天庭时遇到他，我该如何明白？凤儿，听说大多数神仙经历过情劫之后都会选择忘记，昔年我不信，如今我却是信了。看花西边
烟未尽，希儿，窗对影，轻舞雨着弦子听孤单人贪图，问世间谁管离别愁，寄我相思千点泪，空有梦相随此刻君心，再把谁来念，若雨一三绝将两段，雨烟望转江海一别，几许烟波成蹉跎。我又做回了懒散的上仙，约过了几万年。好姐妹。别嬉皮笑脸的，有什么要我做的，你说吧。哎呀，还是好姐妹懂我。帮我下凡立个结呗。老娘不干。哎呀，就两天。我办完事马上回去换你。就这个男子小美人儿，你把我抓来就不怕太子怪罪于你吗？小爷看上的女子就算天王老子来了我也不怕。你可记得早去早回啊。云溪上仙，我先撤啦。落花满天，又闻清香，与你天地间徜徉。云溪上仙，难道他就是我寻找已久的希儿？希儿，哇，这个姑娘生得好生清秀，真惹人喜欢。难怪这家公子和太子都争得死去活来。若曦，明天就得把你送回宫了。我不走，我要留在你身边。不行，如若改变了他的命格，凤儿就得遭殃。希儿，你当真不认识我了？我不是什么秦若曦，我是帮我朋友来历劫的。我管你是谁，我完成这两天任务就走了，你不去也得去。他居然不记得我了。想啥呢？走，去喝酒。今天就你陪我了。要不要来一口？你叫云溪啊？是啊。幽冥司小仙，我也跟你一样帮朋友历劫。你可不许告诉别人哦。溪儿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祭奠飞鸿影下，残雪落寒鸦。希儿，若是一个男子伤了一个女子的心，他为了天下的责任，为了百姓苍生，一次又一次伤害了那女子，你觉得那个女子可会原谅他？我又不是那女子，我怎么会知道？说是你呢？那女子走了？不但走了，还忘了个一干二净。若是我，既然走了，便不会回来。若那人已经改了呢？其实无论如何，都无法原谅吗？若曦，那并非原谅与否的问题。感情之事本来就是一厢情愿的，何来原谅之说？只是我若是那女子，既然决定离开，决定忘记，肯定是爱得伤痕累累，付出太多才决定离开。
若曦，你可曾想过，你人可还爱你？再回首，战场星就余味。若曦，你可知，这世上最伟大的，便是时间。无论海誓山盟，无论深仇大恨，几千几万年过去了，便也就淡了，便也就忘了。哎呀，若曦，那可能是我薄情，或许其他人是不同的。我本就是一颗安远幽兰，无心无绪，自是无爱无求的。希儿，你可曾爱过？大约是爱过的。然而几万年过去了，也便剩下些回忆了。约是三万年前，彼时我两万多岁。进退之间最无助，怕一时失了风度。约是三万年前，彼时我两万多岁，方才升为上仙。四海八荒年龄在万岁以上的，不过一百之内。于是我未免有些放肆不羁。那时候，我遇到了柳晨意。不愿染是与非。喂，美人，可愿随我走一遭？小幽兰，你可愿陪我站一站？他怎么知道我的真身？你是谁？但愿洗去浮华，单取一身。就这样，我便日日去看他。这一看就是200年。小幽兰，你陪我站了200年，我便随你走一走。你想去哪？四海八荒皆走一遍，你可愿？如千年的光阴轮回里，是否真伪寻觅着你？依稀，若是我做了错事，你可会离我而去？阿姨，我不会离开你，即便是你吃了我的心，我亦会双手奉上。上尊，你若闲来无聊，便去看你的忘川河，切莫打云溪的主意。我是诚心相待云溪，愿意宠他护他相伴一生。上尊，你可当真？是间多纷扰，若为此事，我愿被天打雷劈。他就这样每天陪着我，多远才直到有一天，我笑万境中煎熬，涅槃重生。依稀，阿姨，我总怕那日你会离我而去，再也不回来，我便去抢了这还生草，让你再有一命。你这是作甚？即使我死了，你也不能死。脉象微弱，如若不及时救治，恐怕……阿姨，你不要害怕，这便是我的元丹，我会替你聚魂。如果红颜并不曾淡薄，
这世间阿姨有没有，你把那云丹还我，这样下去生灰飞落，没命的。我是不敢扑火，依稀，我要替他聚魂。凭借如今天地间只剩你这么一株暗月幽兰，似零落缠绕着。阿姨，似枷锁，你可否爱我？雨过哪怕是一点点，似雪花飞舞着坠落。美丽啊，相思而活，爱若能看破，终究是寂寞，忘却了前因后果。上尊上，我愿意把那元丹敬你聚魂，你用完还我，还我上尊，放过小心，可好？明镜里虚妄，写下红妆。云溪，不好，出事了。心儿，你可是真的忘了我？您是谁啊？将你的心从未改变，依然还爱你。我的心跳从这一刻，心儿，只为了你呼吸。分离让我尝尽相思的苦，遗忘该如何忘记？再也不离开。在无人的漆黑夜晚，总会想起你。你的爱曾经那么熟悉，可这些年我从未曾这般欢喜。我不要再离开我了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我饿了，你赶紧给我做吃的吧。凤儿回来，我得赶紧溜了。等我。是傍晚了。嗯。心儿。蓬莱岛主给你的请帖。蓬莱岛，反正闲来无事，去瞧瞧也罢。蓬莱岛主请小仙，有何事？如果爱太荒凉，我陪你梦一场，赎回你所有泪光。你可记得曾同道生生世世不离，这三世有多长，只守到地老天荒。风起起雾茫茫，雨滚滚雪漫漫，一步步都陪你同往。牵着手别惊慌，管明天会怎样，哪怕注定流浪，哪怕还